OK， 客户委托我们来安装自动演奏系统的美国的大直立古董钢琴哦，这高度145公分啊，一般钢琴只有131公分高，这种琴特别重、特别大。还有这个品牌的，准备来安装自动演奏系统了。最后安装的成果我再拍给大家看哦。这台客户以前从应该是美国带回来的哈，但是因为它这个盖子啊翻的时候有没有？这个转轴没有弄好，然后翻的时候翻过来之后，这个后面是没有支撑的话，整个盖子会往下掉，这样其实蛮危险的哈。一般我们会做一个支撑，以前有一些德国琴的做法，后面会做一个支撑在这里。那你这个翻过来之后再卡在这里，那这个整个琴盖就不会整个往后掉。所以我们要做一个支撑在这个位置上。OK， 我们帮它做了一个支撑哈。那这样你看到这样子，盖子翻起来之后啊，它就可以支撑得住。然后呢，就可以方便调音了。